机舱内咳嗽不停，49岁著名男性被曝无法自助通关，月前曾到过武汉市。最近肺炎肆虐，全国上下同心对抗疫情，大家尽量不要出门，出门不要忘记戴口罩，勤洗手，室内保持通风，齐心希望早日度过时间。有最新港媒消息，现年49岁的马来西亚的人气男歌手光良被曝于前日晚从马来西亚乘搭飞机前往台湾，期间在机舱内不停咳嗽。由于时值非常时期，大家都十分警觉，光良的异常很快便惹来了其他乘客的侧目兼担忧。有消息更传出，直指光良去年12月19日曾去过武汉市，因此在入境时无法使用自动通关，需要走人工通道并填写相关的文件，以及进行自我管理14日。过关之后，光良又被工作人员带到柜台处去检测体温。一时间，光良肺炎疑云的报道被各大媒体争相报道，传闻越讲越多，引起网友的高度关注。今日，光良终于现身社交网络，对该事件做出回应。他澄清没有感染肺炎，并强调自己并没有被采用隔离措施。谢谢大家的关心，我没有被隔离，可能只是大家看新闻的标题没有看内文，导致大家受到惊吓。我平时搭飞机就习惯戴口罩，我真的没事，很健康平安。至于在机舱内不停咳嗽，光良就解释了，那是因为自己当时吃米果被噎到了。他笑言附近的乘客应该是被吓死的，随后并将自己过关的全过程详细讲解，希望能释除广大网民及粉丝的疑虑和担忧。光良说，2月3日飞抵桃园，因为电脑资料连线记录我在12月21日从武汉进入桃园，所以在自动通关当下，工作人员例行检查并温馨提示我14日内应落实自主健康管理，若有发烧或呼吸道症状应佩戴口罩，迅速就医，并告知医生旅游及接触史，以利于及时诊断、通报及治疗。